还有美雅委员、志杰立委。那么，我刚刚讲委员哦，看谁？那应该很快就2位都会变成委员了哈。那么我们3位局长，还有我们佛光山的主任2位主任哈，苏主任跟慧萍主任，还有我们来自高雄，我们包括旅游同业工会、旅馆同业工会，我们所有同业工会的理事长。 还有，尤其是我们这个萧理事长也都亲自来，还有我们所有的民意代表的助理，大家好，大家午安。午安。今年真的不一样，王义雄委员，我跟你报告，今年的人潮，以我现在的估计，因为我们去年也是这个时候这个时间点，那么去年您刚刚也报告了，大概2天4万人，今年的人潮绝对。 会比以前多乘以1.5，跑不掉，因为整个全部都是人，所以非常感谢大家对高雄咖啡的支持。跟大家报告，高雄大概有80公顷在种咖啡，在台湾种植咖啡的面积大概排第4，所以大家可能会对于这个古坑啦，或者是东山啦，台南的东山、云林的古坑，大家会比较熟悉。 那么高雄咖啡事实上的品质真的很好。那今天其实有几个像欧咖啡，像13木，我们原住民这个多纳部落，多纳部落在我们的3个原乡里头的茂林，所以它里面的这个都是盲测总冠军。所以这些的冠军的咖啡，务必等一下，我们总共有60摊，比去年还多。 我们所有的市民朋友一摊一摊的去喝，可是我跟大家报告，如果你是喝了一点点咖啡就睡不着了，你就着凉了哈。那如果你本来喝咖啡有一些像我个人喝到比较不好的咖啡，我就会有心悸。那好的咖啡，我到了晚上照样睡。所以是你如果是一点咖啡都不能喝的，那你就用闻的就好。好，那非常感谢大家来参与这样的盛会。我们高雄咖啡节一年一定会更盛大，所以明年我们会继续办，而且会办得更盛大。希望大家每年都来，在逛咖啡的同时，我们还有60-70摊的我们的神农市集，所以。 大家把神农市集带回家，把咖啡买回家，现场可以试喝，还有咖啡酒，还有非常著名的甜点，都在这边一起呈现给大家。所以欢迎大家到高雄来喝咖啡，感谢。